哎，你好。我手机后关屏坏了，看抖音团购来着，我看抖音团购66是吧？66的那个是品牌的玻璃，一样用，但是肯定没有这个原装的效果好。换一个原装的多少钱？换一个原装的话，给你100块吧。这个便宜点吗？我看抖音上美女过来都便宜的。这样吧，那个我给你66走团购价，我给你换个原玻璃，然后我能请你喝杯咖啡，记录一下生活，发个抖音吗？可以。好，那我现在给你修啊。好的。哎，美女，你的咖啡。客气。不能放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绝不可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期待，有人计划，不会如来我其实不对天的上帝就能踏进生活的真实人生啊，不能放过这一次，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，残酷的现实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，他当眼泪陪着麒麟走过的日子一了了之。